来呀，将军，请坐。好，你看这里八个菜叫七星半月，这三样我知道你特别喜欢吃，我是特别给你做的。恒昭，我真的很谢谢你，这么精心为我安排，我还是出去跟我那些兄弟一起吃。哎，不行，坐下，从今往后你都要在这儿吃。但这么多年我已经习惯了。哎，习惯可以再养啊，那我来了以后当然就不一样了嘛。 将军，你不能在这儿吃，我不能在这儿吃，我偏要在这儿吃，看你们怎么样。哎呀，他愿在这儿吃，就让他吃嘛。嗯，师爷，师爷，哎呀，走什么走啊？没吃完呢，别吃了，你们还没吃完呢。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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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千万不能乱说呀、啊！我和你之间什么时候有假的？那不是你昨天答应我的吗？你说你会要我啊？我是昨天答应你，那是因为你上吊啊。那我上吊我的，你干嘛骗我要娶我啊？我没骗你，红绸姑娘，说真的，我真的不能娶你。你不娶我是吧？那我自杀了，我自杀了。哎呀，你闹大了吧？姑娘，你就好好的找人嫁了。如果你觉得唐大年不好，我帮你找，找到你满意为止，好吗？恋你不是儿夫，我你还有啊？没了吧？没了吧？哎呀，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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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姑娘，你冷静一点，你听我好好跟你说，你不如找一个读书人。杨怀民嘛，这个人挺好啊，好吗？好啊。你吃什么？毒药啊。毒药？毒？你闹大了！解药在哪？你先说你娶我，我就告诉你解药在哪。我。喂，快点说，不然一会儿没救了。好，我娶你。不行。解药。你不能像上次那样骗我，对天发誓啊！怎么还发誓？这我不行了，哎呀，不行了，哎呦！我阿贵对天发誓，娶红旗为仇，娶说什么？娶红绸为妻，这样可以了吧？解药，赶快，别闹了。我好了，好了。我什么都没吃啊。所以这么说，根本是不需要解药的。欺骗将军，我罚你军功二十。好啊，你要真舍得打，你就打吧。打。那好吧，我吃饱了，我再慢慢打你。哦，你等着。启奏万岁，工部侍郎袁道主持报恩殿建造工程，因操劳过度，不幸病发身亡。传旨，厚葬袁道。报恩殿的建造工程刻不容缓，请皇上另派他人主持。日子一天天的紧了，有哪位爱卿愿意担此重任呢？别傻了，袁道是上吊自杀的。太后寿诞之前根本盖不了一座宫殿，谁主持，谁倒霉。阿贵，臣在。你揽下这个工程吗？皇上，要我拆房子、炸房子、烧房子都绝对不会有问题，但是盖房子就绝对有问题。我大清王朝养了这么多大臣，
就没有一个爱卿要为朕分忧吗？今儿个上朝怎么没人说话呀？武帝，你来干什么？皇兄莫怪，是太后吩咐我来的。哦，太后要你来干什么呀？太后吩咐，请皇上当众宣读这道圣旨。武帝啊，朕正在和大臣们商量报恩殿的事儿呢。可是太后吩咐，让皇上当众宣旨赐婚。知道了。诸位爱卿，谁来主持报恩殿的事啊？启奏万岁，奴才愿造报恩殿。何林，你可得想清楚了，这可是时间紧，任务重啊。何林保证在太后寿诞之前盖好报恩殿。嗯，好，朕委任你为工部侍郎，主持报恩殿工程。奴才遵旨。皇上，啊，现在可以宣读圣旨了吧？宣。皇上，这圣旨还是我来念吧。对，他读最合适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赐多格格嫁阿贵为正室夫人，红绸为侧室夫人，钦此。什么呀？你全都搞错了，你。没你的事儿。我看看。你不识字啊，全都念错了。哪错了？这上面明明写着赐多格格嫁给何林为正室夫人啊。何林你不认识？你什么眼神啊？这上面明明写着赐多格格嫁给阿贵，嘿，你眼睛出毛病了？你有病吗？你才，哼，这样吧，我们让皇上来宣读。让皇上读，皇上亲笔写的圣旨啊，皇上自己读。皇上。皇上，您赶紧宣呐！皇上，你可得看清楚了念。朕赐多格格嫁阿贵为正室夫人，红绸为侧室夫人。谢主隆恩。皇兄，难道真的是我看错了吗？皇上英明。阿贵还不赶紧领旨谢恩呢？阿贵接旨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阿贵将军，恭喜恭喜！恭喜将军，恭喜你！将军，恭喜你！恭喜你！恭喜恭喜！恭喜恭喜！恭喜什么呀？我本来一个老婆没有，现在突然间来俩，我不习惯呢。我这可是大清朝前所未有的事儿啊！赐了格格，还赐了红绸，买一送一啊！哎呀，恭喜恭喜！但毕竟人家是格格，万一以后格格和红绸吵起架了，我该帮谁呢？有皇上在，将军尽管放心啊！是啊，皇上与多格格最亲，要不是多格格心仪将军，皇上能把她许配给你，你就放心吧。将军真是好福气，格格喜欢，皇上器重。以后在朝廷一定是官运亨通了。是啊是啊，通不通我不在乎，我就是想干点事儿。皇上赐你额驸，摆明了要委以重任，将军以后有的忙了。是啊，有的忙了，有的忙了。有的忙的我真不在乎，我就是想做点事儿给皇上看，要不然我真的对不起皇上。这怎么可能呢？
皇上的赐婚圣旨是我一个字一个字念出来的，我看着他写的，这怎么会变呢？是啊，可皇上就是这么宣旨的呀。多格格一朵鲜花，怎么能插在阿贵这堆牛粪上呢？堂堂格格，怎么能嫁给他？就是啊。可是，现在完全没有照太后的意思去做呀。我少丁一会儿就走样，少丁一刻更不行。本来，多格格的大婚与太后七十寿诞庆典是要同时进行的，但是这下奴才就担心了。寿诞庆典上，如果太后身边站的新郎额驸竟是阿贵的话，哼，那可就是天大的笑话了。那我还过什么寿诞呢？太后凤体千万要保重啊！还让他一次娶俩，格格同一个乡下丫头同室一夫，哼，真是笑死人了！咱们大清朝皇室的脸面都给丢尽了。反正木已成舟，皇上都当众宣旨了。哼，宣旨又怎么样？我照样可以把它变成一张废纸。对，太后您说话才算数啊。太后，大清朝还是需要您掌舵呀。我现在就找皇上算账去。得，我现在就去告诉阿贵一声，让他别再做额驸的梦了。放心，这口气我替你出。贝勒爷真是行侠仗义。那太后，孙儿告辞了。去吧。太后，奴才也告辞了。何林，你陪我一块儿去见皇上。这。这。卖糖嘞，卖糖嘞。这。卖糖嘞。卖糖。老板，这糖多少钱一包？一文钱一包。一文钱一包，给我来十包。好的，你稍等，我给您包一下。给。好嘞，谢了。哎，我阿贵要成亲了。奴才叩见太后。皇上在吗？皇上不在御书房。嗯，不在。太后，既然皇上不在这儿，您别累着，还是回去休息吧。躲得了初一，躲不过十五。走。恭送太后。万岁爷，万岁爷。太后走了。真好玩，皇上也会躲猫猫。嗯，好玩吗？我这堂堂皇帝为了你要捉迷藏，成何体统啊。哎呀，皇兄，我以后会好好报答你的。你说这皇上去哪儿了？太后真的想见皇上吗？我这不是在到处的找他吗？哼，您不用找他，他自然就会来见您。他现在正躲着我呢，还会来见我？哼，您都不用出这宫门，只要您……什么？太后，太后，你怎么了？太后，太后，太后，快来人呐！太后晕倒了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太后晕倒了！太后晕倒了！什么？太后晕倒了！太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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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额娘，醒醒啊！太后！太后！太后！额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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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皇上，太后找不到您，心里一急，走到这儿，两腿一软，她就晕倒了。额娘，都是我的错。还愣着干什么？送太后回巡屋。这赵太医啊，慢点，慢点，轻点，轻点。娘，来来来，恭喜恭喜，恭喜他们。
会。谢谢。哦，贝勒爷，消息这么灵通啊！来吃我喜糖是不是？我请了四位高手，是特意来给你道喜的。四个人会不会太少了？这四位就是江湖上人人闻风丧胆的天山四虎。天山四虎？好像没听过，但是天山四猫呢就听说过。原来就是几位，呵，几位真是久仰大名的啊。嘿，来来来，吃喜糖。杀了他。呀，继续吃喜糖。行了，都起来吧。额娘，皇兄他都是为了成全我，您就别骂他了。哼，一国之君如此儿戏，成何体统啊？额娘，这都是孩儿的一时糊涂。常言道，圣旨如山，也就是说圣旨的权威是不可动摇的。你倒好，写一套念一套，这是圣旨吗？这是草旨。额娘息怒，额驸是妹子的丈夫，他自己选择的，孩儿不能不帮他呀。是啊。丫头，我问你，你的婚姻大事应该是谁做主啊？父母做主。先帝不在了，是谁做主啊？额娘做主。我明明跟你挑的是何林，你为什么总是跟我作对呀？额娘，我就是喜欢阿贵嘛。阿贵，哼，不知书不打理，一副土匪的样子，你看看他浑身上下哪一点像额驸啊？就是因为他不像额驸，他才像额驸嘛。你是跟我说绕口令呢，说正经事。何林那个样子倒是像当额驸的，风流倜傥，知书达理，文质彬彬，浑身上下都像当额驸的。我挑的人就是不错。可是一个人完美无缺，我怎么看都觉得有点虚伪。你说什么？文质彬彬就是虚伪？那打打杀杀就是真诚？额娘，妹子不是这意思。行了，你们兄妹俩别一唱一和的了，
我告诉你们，这门亲事就得我说了算。哎，阿姐，孩儿已经当众宣布了。对啊，君无戏言吗？你们知道君无戏言就好了。皇上亲笔写下的圣旨不可更改，多格格的额驸就是何林了。阿姐，我要是不嫁何林呢？好啊，你们竟敢跟我顶嘴。阿姐，妹子绝对不是这意思。我把丑话说在前头，我的妻室寿诞庆典是要和丫头的婚礼同时举行的，这婚礼就是丫头和何林的婚礼。要是丫头嫁给了阿贵，我这妻室大寿就不过了。哎，额娘，额娘，额娘，皇兄，怎么办啊，皇兄？二郎神点了颗大柳树，孙悟空变了个木匠八根桃，二郎神变了一只小麻雀，孙悟空变只老鹰把它叼，二郎神变了只耗子满地跑，孙悟空摇身一变成了狸猫，二郎神变了一只小麻雀，孙悟空变只老鹰把它叼，什么玩意儿？二郎神变了棵大柳树，孙悟空了个木匠八根袍，二郎神变了只耗子满地跑，孙悟空摇身一变成了狸猫。一群乡巴佬，有什么好听的？不哭了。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轮的还是舞的。哎呀！哎呀！我让你捣乱，我让你捣乱，我让你，我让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们谁让你捣乱的？不听就别在这儿捣乱，瞎捣什么乱呢？你，你们几个乡巴佬，我不跟你们一般见识。这种人就得这么对付他。将军，你回来了。进来吧，站住！怎么会没有口令啊？口令取消了？取消？谁敢取消口令啊？啊！将军，将军夫人，将军夫人，我还没有成亲，哪来的将军夫人呢？红绸姐姐，站住！啊！好。今天是我的大喜之日，我就放你一马。站住！关门。将军，将军，怎么会没有人站岗呢？全部二十军棍。将军，站岗取消了。是这军棍也取消了。谁说取消的？我说的。你将军府谁说话算数啊？大伙说了算。大伙？对对，大伙。那对，那军棍还要不要？不要了。不要不要，你们都是行伍出身的，一日为兵，终生为兵，这军规怎么能不要呢？将军，你不了解人性，你应该听听大伙的心声吧。我当兵都当腻了，早就想过老百姓的日子了。我就这一条腿，还得天天站岗，我就一只眼睛，还得瞪大眼睛放哨啊。反正我是不喜欢口令，这将军府穷得连贼都不来，还有什么口令啊？
但是，将军，你也该过过好日子，干嘛把自己弄得紧张兮兮的？是啊，他是没有军规，怎么活？怎么生活呢？怎么不能生活？是不是？将军，你都要娶夫人了，那夫人要是过了门，你也让她守军规啊？大花轿抬到大门口也要喊口令啊！每天晚上夫人起来站岗，如果犯了错也打他20军棍。哎，我不能挨军棍啊！没说你，你是夫人吗？哼，将军应该配格格，对不对？今天是我的大喜之日，我开心。这军规取消了，耶！太好了。好了好了，大伙这么高兴的话，不如我来唱一段《将军府的新面貌》，好不好？别，你先别唱，我有事跟你商量。有事啊？当着大家伙说啊？不，这是我们两个私下的事。哦，弟兄们，不好意思，将军跟我呢有悄悄话要谈，待会儿回来给你们唱闹天宫啊。走。好。哎呀，对嘛，这才是人过的日子嘛。红绸，皇上赐婚了，真的？对，皇上英明啊。对，而且一次还赐两个。傻瓜，当然是两个人了，一个人怎么成亲啊？你跟我就是两个人吗？啊，不是，是多格格跟你。我跟多格格？对，两个女的怎么成亲啊？皇上老糊涂了。不，皇上的意思是多格格嫁给我，你也嫁给我。哥哥他真要跟我抢男人啊？皇上开了金口，我能抗旨吗？啊，将军要娶格格了，这就是额驸。一人得道，鸡犬升天。真想不到，一下娶俩，管他娶几个呢？咱们都是额驸的人了。是啊，我们是，你不是，你干什么？我当然是了，我是师爷，比你们都大。啊，别说了，行了。那你不是整天看不起将军吗？还说什么另投明主啊？我哪有，我什么时候说过？哎，你不是说过要去河林那边？我是说我到河边那儿去淋雨。什么河林？哎，别说话，你别放屁了。你们这些男人真坏。算了，我认了。你认什么？娶了格格以后呢，你朝中就有人了，那以后再也没人敢欺负你了。为了你，我受点委屈，让格格进门了。红绸，你真是太豪爽了。你男人三妻四妾很正常吗？更何况你一个将军只有一个老婆，不是会被人笑啊？不过说真的，之前我还以为你会大吵大闹呢。跟我门缝里看人，把人看扁了吧。我唱过大鼓，知道什么叫明白事理，什么叫三从四德。哎呀，太好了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相信以后你跟格格一定能够好好相处的。放心好了，再怎么说我也是大老婆嘛。什么大老婆？这做大的应该让着小的，这个道理我懂。不，你完全误会了。皇上的意思是格格做大的，你做小的。你答应了？不是我答应的，是皇上这么说的。怎么叫大怎么叫小啊？先进门的叫大，后进门的才叫小。我跟多格格谁先进门的？但格格毕竟是格格，你总不能让格格做小的，对不对？你答应了是不是？不，圣旨如山，我能不答应吗？圣旨，看了圣旨你就没话说了。多，你是不是当我不认识字啊？这上面明明写着赐多格格嫁何林为妻，关你屁事啊？怎么可能？假传圣旨，你想骗我啊？我没骗你，皇上说了一遍，小公公也说了一遍，他不可能骗我的。我跟格格真……这上面明明写得清清楚楚嘛！不相信，去府里找个认识字的人好好看看。怎么可能？你等我，你等我。出来了，快！是。
我没偷听。哎呀，糊涂的不识字，你帮我看一下这圣旨。哎，写的什么？朕赐多格格嫁何灵为正室夫人。原来何灵才是额驸啊！哎，我看看。行了行了。哎呀，你看什么？你又不识字，你过来。怎么样？我说投奔何林吧，我多有远见。哼，将军，我真的亲耳听皇上说了一遍，小公公也说了一遍，是我娶格格的。啊，哎，你都听见什么了？啊，你是想额驸想疯了？连皇上说什么你都没听见？哎呀，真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啊！我想去何大人那儿，你去不去？哼，为什么他们突然都不识字呢？大哥，棋局没输，现在太后都撂下狠话了，不让我娶多格格，他就不作寿，皇上现在都没辙了。这么说，这额驸非你莫属了？皇上是个孝子，啊，太后既然都放下狠话，我看他一定会顺从太后的意思的。嗯，皇上一定会顺从太后的意思，然后又怎么样呢？哎，那我这额驸可就当定了。你这额驸死定了。大哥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就算依你所说，嗯，皇上会顺从太后的意思，那皇上心里好受吗？这皇上身为一国之君，说话不算数，他能不窝火吗？他这火得发出来呀。他朝谁发呀？能朝太后发吗？那肯定得朝我发。哎，所以这额驸你当不得。哎，大哥，不是你让我去争这个额驸吗？哎，争归争，要紧的是怎么个争法。啊，我问你，大清朝的权力掌握在谁的手里啊？当然在皇上的手里啊。招啊，所以你得让皇上心甘情愿地把额驸给你，此事强求不得。大哥，您说这些话等于是白说啊。皇上一心想抬举阿贵，他怎么会让我当这个额驸呢？哎呀，只要阿贵垮下去，那额驸自然就是你的了。阿贵怎么会垮？他有皇上撑腰啊。这么着，你啊，先到太后那儿啊，就说这额驸啊一定要让阿贵当什么，然后呢你再上奏万岁，力主阿贵进军机处。我说大哥，您这是帮我呢还是帮阿贵啊？我当然是帮你啊，咱们先得让阿贵垮下去吗？他现在大将军都免了，一介平民了，已经在最底层了，他还能垮到哪儿去啊？可是你要想让他垮下去，先得把他抬起来，然后哎才能垮下去。哎，妹子你怎么也在这儿啊？我是来跟额娘说我谁也不嫁了，宁肯一辈子不嫁，我也不要嫁给何林。朕要去找额娘，一块走吧。嗯。皇上，哎，你眼瞎了？怎么挡道啊？太后吩咐，皇上与格格都不能见他。太后在忙什么呢？回皇上，太后正跟何林大人谈事儿呢。哎，太后肯定是找何林，让他筹备婚礼的事儿。何林？哎，人家可背着你跟太后下功夫呢。哎呀，那可怎么办呢？冲啊！哎，格格。哎，皇上，你说什么？让阿贵娶多格格？请太后下旨。哎呀，哀家这么帮你。你自己倒退让了。太后恩典，奴才铭刻五内，可是奴才一夜未眠，思前想后，觉得有件事比何林当额驸还要重要。什么事啊？大清江山的安定。你当了额驸，大清朝就不安定了？太后，赐阿贵当额驸是皇上上朝时宣布的，文武百官都听得一清二楚。那又怎么样？皇上说的我照样可以给他否了。太后否了容易，
可是皇上的龙威也就就此丧失。龙威？君无戏言，一言九鼎，百官执行，天下设府。今天如果皇上说的话被太后否了，文武百官就会觉得皇上说的话根本不算数，还得等待太后您的意思，那以后圣旨就会遭到质疑，皇上如何治理百官？这皇上的尊严不利，百官难以驯服，天下也就容易乱，大清的江山也就难以安定。可是你要不当额驸也太委屈你了。贺林承蒙太后恩宠，所得已经太多了，如果奴才一时委屈能够换得皇上的尊严，奴才甘心情愿。疾风知劲草啊，一个额驸就考验了人性。额娘，我就知道太监拦不住你们。额娘。贺林见过皇上，格格。额娘，皇兄要跟您谈谈额驸的事儿。额驸之事，哀家已经定案。额娘不能照洪昼的意思定案。我没有照洪昼的意思定案，我是照何林的意思定案。何林？照他的意思吧，他巴不得当额驸呢，他一定在这儿煽风点火，这不公平。丫头，你不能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何林，你来说说。多格格下嫁阿贵。额娘。贺林来见哀家，极力的退让，他力荐阿贵来当额驸，你看看何等的高风亮节啊。皇上，额驸不应该是布衣，奴才恭请皇上让阿贵进军机处任职。怎么样，皇上？何林说的你满意吧？就这么办吧。何大人，我刚才是错怪你了，你大人有大量，别记在心上哦。何林祝愿格格美满幸福。见将军去。哎呀，你干什么？你给我走。你走。放开我。你听没听见？你放开我。你这是我的。咱们的师爷这么没礼貌。什么师爷？他要溜了。我好，你给我拿着。溜溜哪儿？我要另谋高就。去找你舅舅啊。我啊，将军，他看了你的圣旨，瞧你当不成额驸，这就忙着投奔何林呢。何林？我去哪儿谁管不着。你这小子敢对不起将军。我你干什么？谁对不起谁呀？啊，我堂堂的七品官现在混成了师爷，谁对不起谁呀？谁把我弄成这样的？我知道是我对不起你。你去何林那儿吧，他马上就要当额驸了，你跟着他准能当官，相信我。其实将军，当不当官无所谓，关键是要跟对人，我就大有前途。我不能像他们一样天生是打杂的命。我揍扁你。我哎，来，你打一打。曹操都有度量送关公走，更何况咱们不是曹操。哼，开门送唐先生。开门呐，走。将军多保重。哎呀，真是的。哎，将军，如果你们将来混不上饭，你就来何府找我，我怎么也能帮你们一把。你放心，就算我饿死我也不会去那儿。哎，滚吧，你个王八蛋。皇上，皇上，臣唐大年叩见皇上。阿贵呢？啊，阿贵，
啊，他在里面，我这就让他来接驾。不必了。去去去，站这边。干什么你们？皇上，我是这儿的，我能进去吗？参见皇上。没了没了，起来。小乐兄弟，哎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我是来伺候皇上。干什么？你又不是太监，用不着你伺候。我是代表将军府伺候皇上。将军府？你现在不是将军府的人了？什么？我不是将军府？好，就算我不是将军府的人，那你们将军府上的人谁能伺候得了皇上？万一不懂礼节，一下惹怒了皇上，将军不还跟着你们倒霉吗？还得快点帮我拿着，要不然待会儿又晚了。将军一块推手，这就说明皇上对咱们将军还是挺器重的。什么咱们将军？你的主子是何林？你胡说什么？什么何林？我永远是将军府的人，永远是将军府的侍爷。真不要脸！你才不要脸！皇上，这圣旨写的跟您说的不一样。圣旨废了，你现在是额驸了。哎呀，恭喜将军，这是皇上对你最大的信任。对，太后那边也答应了。皇上，这真的谢太后恩典，谢皇上恩典。哎呀，恭喜你啊，额驸。皇上，阿贵怎么不高兴了？想什么呢？在想红绸。红？哎呀，红绸不是给你做了侧使了吗？就是红绸他不想当小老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看，你别说了，红绸想当大老婆啊。哎呀，红绸想当大老婆，多哥哥当小老婆。皇上就是这个意思。你说什么呀你？阿贵，你说的是人话吗？根本就不是人话，你是鬼话。皇上息怒，息怒。皇上，那哥哥不嫌弃红绸，愿意跟他一块嫁给你。是是是，多大的面子啊！天大的面子，你呀你呀。那红绸还得寸进尺，还想当什么什么大的？是是是，你还不赶快点，快说。对对对，这多哥哥他应该当大的。谁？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嘛。你呀你呀。赐婚的圣旨明天就要下来了，此事不必在意。哎，皇上，你不了解红绸的个性啊，他每天跟我闹，有时候要上吊，有时候要跳井，我怕这次真的出人命啊。阿贵，你净给朕出难题，那你说怎么办啊？Thank you.
我让阿贵开开心心的去娶多格格，安心做他的额驸。好，阿贵，明天就安排人手把将军府整修一新，准备迎娶多格格。皇上，我没钱呐。啊，这钱呢，从你的信封里头扣。借花献佛这招使了，下一招得是借刀杀人了。如果你再攻打将军府，那就要触犯天条了。你们这群胆小鬼，你们全怕贝勒是不是？这是娄大叔的。哎呀，那可糟了。你爹会不会落在贝勒爷的手里了？